在这个大骨汤，敢真正会当补充钙质的？花是拍假特工队要甲乡亲讲，都爱啉70碗的大骨汤，才相当是啉1杯牛奶的钙量。所以啉大骨汤毋是补钙上有效的方式。 买大骨汤给小孩喝，以为喝了可以补钙，不过医生就说了，其实补钙的效果非常有限。网络上拢在讨论啉大骨拉汤是不是会当补钙质，但是根据研究，爱啉70碗才会当补充相当是1杯牛奶钙质的量，所以白骨汤并不是有效的钙质来源。 如果小孩呢，我建议不要用那个大骨汤去补，因为太油腻对小孩子不是很好。其实钙的来源最好来源应该是牛奶了。 另外嘛是爱注意，若是经常啉这抗上过的大骨拉汤，这骨头内面的重金属会释放到汤内，影响健康。若是小朋友需要补钙质，有年岁的人钙质嘛慢慢流失。根据卫福部的统计，60岁以上的人口，16%有骨质疏松症，其中80%是女性。一旦若是骨质了，就真歹复原。 不只靠食物哦，还有哪些方法可以补钙呢？其实晒太阳跟运动就是不错的选择。 钙质进入人体，会借由维他命 D 转化，被身体吸收。想要产生维他命 D 上天然的方法，就是晒日头、运动，会当增加骨质的密度。日常中容易摄取的高钙质的食物，包括着牛奶、优酪乳、绿色青菜、豆干、黑莓等等。护理师谭敦慈嘛建议咱安怎食，才会当互囡仔乐够用。 那个yogurt加水果给我的孩子吃，我会在上面撒一些黑芝麻。但是黑芝麻哈，我建议大家要撒上去之前哦，稍微把它压一下，让它破开来。中餐的时候，我就会用一些芥蓝呐，然后用一些这些什么豆干呐，或者用一些樱花虾，或者是丁香鱼这一类的东西，把它加在这个食物里。用大骨拉汤补钙质，这是一个秘术，也是爱靠运动、晒日头、食适的，加食一寡这牛奶制品。 安尼才会当有效的保存骨本。